春晚陪伴着我们成长，作为国家级演员以及中国当代艺术家，李玉刚更是对春晚有着儿时情结。他以特殊的表演方式融合中国民族艺术，向春晚送上最深的谢意。在李玉刚的老家，直到今天依然保留着原汁原味的传统年俗。儿时的李玉刚就是这样度过了一年又一年。那王蓉蓉挺出名的。十几岁的时候，对艺术着迷的李玉刚离开家乡，追逐自己的演艺梦想。从北方到南方，从餐厅服务员到兼职歌手，再到驻场歌手，辗转不同的舞台，李玉刚一次次的探寻。李玉刚，哎，这位姑娘。2006年，李玉刚登上中央电视台星光大道的舞台，获得年度季军，而网络上高达93%的支持率，更让李玉刚成为当之无愧的平民偶像。此后几年，李玉刚陆续登上悉尼歌剧院、维也纳金色大厅、中国国家大剧院的舞台。一座座令人向往的殿堂，见证了李玉刚取得的艺术成就。鲜为人知的是，从一处偏僻的乡村走出，十几年的艰难坎坷，李玉刚内心最大的动力，其实源自他儿时的情结。太大个了，啊，太大个了，啊，是是是，啊，太饿了是吧？没有从宫岭来的啊，从宫岭啊，冷不冷啊？你冷不冷啊？我不冷，我也不冷。吃饭了吗？吃完了，吃完了。王子回来了，哎呀，二姐夫太忙了，哇，好冷啊！大嫂，大嫂，在李玉刚儿时，每逢除夕，这里会成为全村聚集的中心。也是他最向往的地方。那当时舅妈家就那么一台电视机，黑白电视机，黑白电视机，所有的全村男女老少都在那看春晚，就在那样的炕烧的特别。屋外滴水成冰，屋内热气腾腾，一个个精彩的节目给大人们带来欢声笑语，也在李玉刚的内心种下梦想的种子。搬着小板凳挤进自己邻居家去看的春晚的那第一眼，有可能这第一眼就注定了很多很多的东西。有了那第一次看春晚，有了自己后来很多年都会坐在炕头上看春晚这样的一个春晚情节，才有了这30年。它伴随着我，或者说我的艺术梦想都是从春晚开始。今天带着儿时的梦想，李玉刚完成了人生中的一次化茧成蝶。弄完了吗？除夕这一天，李玉刚比往日多了几分忙乱。早已准备好的服装、首饰、道具，他都反复检查。这是李玉刚期待多年的时刻。几个小时后，他将登上2012年龙年春晚直播的舞台。
号演播厅门口，2012年春晚的节目单已经张贴出来。看着自己的名字，李玉刚百感交集。小时候，唯独说一年最关键的时候，或者说最兴奋的一天、最高兴的一天，那就是说看春晚。当这一天来临的时候，会那么的高兴。那今天也如愿以偿的这样的又登上了一个春晚的舞台，那无疑就是说好像小时候种下的种子现在开花了、结果了一样，这样的一种感觉。直到今天上春晚，它是我的一个梦。虽然是抽象，但是凭着技巧、想象力，艺术表达的是更美、更具深意的情感。在春晚上，不管艺术是用什么方法去呈现，它也只有一个目的，为大家送上最真挚的祝福。